爱丁堡，历史与文化的瑰宝。爱丁堡是苏格兰首府，是一个历史悠久、文化丰富的城市，拥有许多令人印象深刻的旅游景点。以下是对爱丁堡部分旅游景点的详细介绍。爱丁堡城堡，爱丁堡城堡是爱丁堡，甚至于苏格兰精神的象征，耸立在死火山岩顶上，居高俯瞰爱丁堡市区。每年八月举办的爱丁堡艺术节，更将这个城市的艺术氛围推向高潮。爱丁堡城堡在六世纪时成为皇室的堡垒，1093年玛格丽特女王逝世于此，爱丁堡城堡自此成为重要的皇家住所和国家行政中心，一直到16世纪初。如今，爱丁堡城堡依然是苏格兰的皇室城堡，现任苏格兰女王居住在这里，但只作为象征性居所，并不具备实际的政治权利。城堡内展示着皇室的珠宝和宝剑，以及一些历史文物和艺术品。在城堡的地下室，游客可以参观古老的监狱和刑具，感受历史的沧桑。爱丁堡皇家英里大道，爱丁堡皇家英里大道是爱丁堡老城的中心大道，也是城市的主干道，起始于爱丁堡城堡，终点是荷里路德宫。大道两旁有许多历史悠久的建筑和商店，是游客购物和漫步的好去处。走在皇家英里大道上，你会感受到爱丁堡的历史气息扑面而来。道路两旁的建筑风格各异，有维多利亚时期的古典建筑，也有哥特式和文艺复兴式的建筑，展示了爱丁堡的历史变迁。在大道的中段，有一座名为斯各特纪念塔的建筑，是为了纪念苏格兰作家沃尔特斯·哥特而建造的。塔顶有一尊斯各特的青铜雕像，俯瞰着整个爱丁堡市区。苏格兰国家博物馆，苏格兰国家博物馆位于爱丁堡市中心，是一座收藏了苏格兰历史和文化遗产的博物馆。博物馆的建筑风格独特，是一座新古典主义风格的建筑，由英国建筑师罗伯特·亚当设计。博物馆的内部装饰精美，展示了许多珍贵的文物和艺术品。在博物馆的一层，你可以看到苏格兰的历史文化展览，包括苏格兰的地质演化、动植物、人类历史等。在博物馆的二层，有一个专门展示苏格兰艺术的展厅，展示了苏格兰艺术家的绘画、雕塑、陶瓷等作品。此外，博物馆还有一个专门展示世界文化的展厅，展示了来自世界各地的文物和艺术品，包括中国的陶瓷、日本的刀剑、印度的珠宝等。在博物馆的顶层，有一个观景台，可以俯瞰爱丁堡市区的美景。总之，爱丁堡是一个充满历史和文化的城市，拥有许多令人难以忘怀的旅游景点。无论你是对历史、文化、艺术，还是自然风光感兴趣，爱丁堡都能满足你的需求。